总怎么样啊？有没有事？医生怎么说？没事没事，问题不大的，就是有点引起旧伤复发了。医生让静养，一次性养好。现在呀，不让多走路了，也不好站太久。都不能走路啦？我许愿这么灵吗？说消失就消失，还这么惨烈，完蛋了！我真的要见被害人吗？那我会不会不方便进去啊？阿姨，要不你们帮我把文件递给林总吧？我问问林先生。小姑娘，你等等啊。谁在外面？林先生，你公司的员工啊，一个蛮标致的小姑娘给你送文件来的，你看她方不方便进来啊？还是我拿给你噻？让她进来吧。那你进去吧，我给你倒杯水。哦。林总，是你？其他人都没有空。赵阿姨，哎，带她到客厅坐坐。好。小姑娘，林先生说让你把这单子上的资料明天带过来一下。明天还要来？林先生是这么说。林总，这是你昨天要的文件，我都带来了。我去外面等。林总，我忘带手机了，可以看一下你客厅茶几上的杂志吗？你不会有兴趣，都是医学期刊。哦，那我出去等。来，吃点水果。哦，谢谢阿姨。这些杂志都是以前林先生订的，好像一订就是好几年，从来没有断过。这次我回上海，就顺手从上海带回来了，也不知道他现在还会不会看了。哦，林总以前一定是很敬业的医生。他从小就特别优秀又勤奋，大家都说他是天才呢。可惜。
喊我？你在书房坐着，我有些问题，随时要问你。哦，好。明天下午，陈阿姨有事回上海，你自己开门。一会儿让陈阿姨把备用钥匙给你。什么情况？我送个文件而已，怎么都有钥匙了？我拿钥匙，会不会不合适啊？难道你要我开门？哦，没有没有。等一下，我明天还要再来，那岂不是连续3天都来林总家？那同事们，小聂啊，这份文件呢需要林总签一下。还有这份，这个比较急哦，西光，你跟林总说一下，这是今天就要的。不是你们怎么都直接给我？前辈，我帮你保密，你悄悄告诉我，你跟林总是不是有什么情况了？林总，我是聂希光，我现在可以开门进去吗？可以。坐。林总，要我给你倒点水吗？林总，可能要等几分钟，开水没有了，我要烧一下。加了冰箱里的冰块，所以不太烫，现在就可以喝。聂希光，你为什么觉得内疚？什么？你脸上藏不住心思。你第一天来，我就觉得你很内疚。为什么？我不是故意诅咒你的呀，而且我该怎么回答你啊？说我在庙里诅咒你了，所以你就出事了，这也不科学啊。聂希光，这是我第2次事故。第1次车祸断送了我的职业生涯。
你的？我的左手。如果这次车祸能勾起聂小姐什么久远的回忆，那我会感到非常高兴。什么久远的回忆？林总，你在说什么？你可以回去了，钥匙放在玄关，以后不用再来了。我只是配合你们调查，不是犯人，放尊重点。喏，谢谢。这些文件是什么？这些是明天林总要签的，张总说还是给林总过目一下，就放你这儿了。主管，这些是给林总的文件，林总说不用我去，就先放你这儿吧。怎么了？你明天不去了？林总说以后不用我送，好端端的怎么不让你送了？希光，你是不是又得罪林总了？好像是。你又咋了？我不知道啊。我这一路想破了脑袋，喝光了奶茶都没有想出来我到底哪里得罪他了。哎，这2天他不在，我要好好放松一下。等他回来，我又要面对更惨痛的加班炼狱。走。林总，你回来了。林总早。走。果然要发任务了。英姐，把各部门复盘报告整理好，拿到办公室。哦，好。那这个就放你这儿。行。怎么好像突然没什么事干？完蛋了，等送完人要回来批评我了。前任采购部长的事，想必大家都有所耳闻。集团目前正在详细调查中，我暂时不予定性。但是希望各位同仁，包括我在内，都要引以为戒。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一下加入双远大家族的新同仁。陈总，从即日起任采购部部长。陈总在光伏行业深耕10几年，是一位女中豪杰。
张总，您过奖了，以后大家多沟通。丁总任工程部部长，王鑫任采购部副部长。我衷心希望能和各位携手共进，长远地走在双远未来发展道路上。接下来由林总为大家梳理一下融资方面的进展。经过多轮磋商，一信信托将为双远的扩产扩建与 PERC 电池技术的商业化投产项目发行对应的非标信托产品。厂里的2期扩建工程停工有一段时间了，土建承包商和设备供应商都是之前采购部指定的。丁总，你刚入职，要尽快熟悉工程情况，验收一下已动工的土建和已入场的设备，做一个详尽的工程进度周期表给我。承建商和供应商层面，该整改就整改，该更换就更换。好，您放心。哎，自从莫总被总部带走之后，我们公司高管换了好几个了吧？很正常吧？新官上任肯定要换上自己的班底啊。英姐，你有没有觉得林总回归这半个月都不怎么给我安排工作？有吗？有啊，我都闲得在电脑上看八卦了。结果有一天，他正好从我背后路过，我都没来得及关，他看了一眼，我以为他要骂我，结果他好像没有看到一样。后来也没怎么样。这还不好吗？看吧，送几次文件还是有效的，好感度直接刷上去了。是吗？可我怎么觉得他是懒得再搭理我了，好感度更低了呢？那怎么办？再努力一下？我才不要，不加班还不好吗？我的人生终于重新快乐起来了。啊，快走快走快走！果然我之前是过劳肥，现在林总不折腾我了，我一下子就瘦了，已经恢复到进厂设置。自从有了冰箱，我仿佛更重了。啊，最近采购部开了好几个人，怎么一栋还没有宿舍空出来啊？不知道啊。正好走的人都住在外面吧。哎，你在宿舍吗？现在我拿几件衣服过去洗。在呀，你速来。不是吧？你不是说你在吗？嘿嘿，就是忘记带钥匙了，骗你过来陪我一下。你又没带钥匙，搬过来之后都第2回了吧？雨华也不在。他去昆山找同学玩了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呢。刚刚我去宿管科拿备用钥匙，结果没有人，倒霉死了。阳台门开着吧？开是开着。西瓜，你又要爬阳台啊？不要了，天都快黑了，太危险了，还是等宿管科的人来了再说吧。谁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？那万一雨华今天不回来呢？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。你好，能借你的阳台爬一下吗？2212又忘带钥匙了。别说那么大声。2212又忘带钥匙了，谢谢。要不再等等吧，太危险了。没事，我小时候在乡下长大的，什么地方没爬过。你小心点啊。好。这谁能想得到呀？我专程到苏州来给我们林大帅哥送请帖，结果收到公司找你就算了，居然还带我去吃食堂。专程2次你证明一下。还有，是谁要赶着回上海，来不及去外面吃？你可别混淆是非啊！
西光，西光，不要怕，看着我，能不能听听我说话？回答我，今天星期几？星期天。西光，他怎么样了？你好，这里是工业园区宇光路1号双远光伏员工宿舍1栋，有人高处坠落，现处于昏迷状态，需要救护车。没有明显的头颅外伤，摸不到头皮血肿，各项体征平稳，但有短暂的意识丧失。我们大概还有15分钟到医院。西光，西光，林西光，别睡，尽量保持清醒。西光，你别笑了。西光。西光，没事，久等了。刚刚有个急症病人。就初步检查来看，没什么大问题。病人先去做 CT 扫描，病人家属先去洗洗。谢谢。我没什么事吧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叶西光。我呢？林雨森。你还记得你是怎么掉下来的吗？爬阳台掉下来的。我是盛先民的外孙，你有印象吗？盛先民，盛远的董事长吗？你没说过呀。很好，你意识很清醒。你身体状况良好，各项检查都没有问题，
除了皮外伤，没什么大碍。不过，最好住院观察一下。英姐是跟着救护车来的，我让她回去了，明天她会来照顾你。他吓坏了吧？她吓坏了，我真是为聂小姐的宅心仁厚感到诧异。这种时候居然还关心别人的心情，要是真有这么善良，为什么？看在我已经够倒霉的份上，你能不能稍微控制一下对我的偏见，和颜悦色一点啊？你哭什么？你毫发无损，有什么值得哭的？我连哭的权利都没有了吗？要不是你朋友那声惨叫，我也不会掉下来。我被你害得这么惨，还要被你各种讽刺，我哭一下都不行了。因为我不是因为你，是因为谁？我是有多倒霉才会遇见你？又是摔倒，又是被零件砸到，又……你知道盘点有多累吗？现在我还从楼上摔下来。西瓜，林雨森，我有个问题。你说。我是聂成远的女儿又怎么样啊？我们两家又没有仇，你为什么要这么为难我？我们两家真的有仇吗？盛家和令孙一向合作愉快。那为什么？我也想知道，为什么？聂西瓜，感动吗？我也是。他这是怎么了？现在不是我在控诉他吗？怎么感觉我才是伤害他的那一个？你还好吗？这句话。现在看东西还有失焦的情况吗？暂时没有。手后面呢
要认真复健，日常生活不会受到影响的。医生，那做手术呢？他是神经外科的医生。盛婷，我对不起你。 是我害了你，你动了10几年的医，这是意外。对不起。 那个他有事一时来不了，下次我一定把他带过来。不用了。别哭了。搁浅玻璃上，看不清方向，一如既往。你是我的梦想，幸福的模样就在前方。 结局是不分离。以后我不会再这样。时间如何带走悲伤？最后剩我游荡，睁开眼闭上眼，怎么遗忘？以后我不会再这样对你。 一定。来，林博士，告诉我，你那位小病人和你到底是什么关系？这么伤心？他从楼上摔下来，我是他的上司，关心不是应该的。哦吼，听起来啊。 充满了人道主义关怀的。他还有点不舒服，要输液，住院比较放心一点。有更需要的病患进来，我们立刻办理出院。行，不过你老实交代吧。是不是看上人家妹子了？你不能自己辩证。辩证完了，迟发性恋爱脑晚期。 这是什么呀？哎，不是给我的，阿姨煮的粥，你又没生病，喝什么白粥？西瓜，我的光啊！你没事了吧？我罪该万死，我对不起你。要是有什么事，哎，你要是有什么事儿的话，我直接自挂东南枝算。啊。 你干嘛这么夸张？我没事儿，就是一抽一抽的疼。那医生怎么说呀？你这个额头上的擦伤，还有手上这个擦伤，会不会留疤呀？肯定不会留疤的，放心吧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了好了，又不怪你。有胃口吃早餐吗？有。 小心腿啊！你们在哪儿弄的保温桶啊？我其实在医院订餐就行。不是我们的，我们就买了点水果和这种粥。来的时候正好看见林总站在楼下发呆，
他让我们把粥带上来了，好像是他家阿姨熬了送来。西光，你住的是单人间？哎，这种单人间咱们医保好像不给报销吧？哎呀，你担心什么呀？林总昨天晚上已经把钱付过了，不过也是应该的呀。要不是他那个朋友大喊大叫，西光也不会吓得摔下去。哦，你怎么知道是朋友，不是女朋友啊？你昨天没看到啦？林总疾言厉色的样子好吓人呐。其实西光摔下来的时候，那个女生也吓着了。那如果是女朋友的话，林总肯定要安慰她的吧？结果完全没有啊。我听着，好像是以前的同学吧。不过西光，你也别太怪林总了。昨天送你到医院，所有事情都是他一个人做的。哦，对了，你昨天还吐了他一身。我吐了他一身？对。我真的没事了，你们不要担心。快回去吧，我估计我明天就可以回去上班。别了，你还是好好休息几天吧，千万别逞强。那我们先去上班，下班再来看你。那我们先走了，走吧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走啦。嗯。不过西光，你也别太怪林总了。昨天送到医院，所有事情都是他一个人做的。在救护车来之前，给你急救啊、检查呀，林总还得扶着你，让你吐他身上，不然的话你就掉下去了。也不知道林总的手怎么样，他昨天是直接冲过去单手接的你，都跪倒了。昨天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像影子追逐着光，你道歉一下，也太刻意了吧。你假装笑容无恙，却掩不住伤。You are the sun in my life， 却隔着长夜无法抵达。我只能安静等待。你现在怎么样？等晨曦会不回来？却隔
你现在怎么样？不好意思，我刚刚睡着了，感觉没什么问题了。一会儿我去看看。还来啊？一会儿是真的一会儿。正好走到门口。躺下吧，最好多卧床休息。感觉没事了。那个，对不起啊，我听英姐说，昨天拖了你一身。之前做医生，这些都习惯了。那你的手，英姐说好像受伤了。没事。聂希光，如果我把之前的一切都忘记，你呢？我之前那样对你，也一笔勾销。这是要和解？我这个人从来不记仇的。那就好。那你为什么突然要一笔勾销什么的？因为我怕。我最怕生病的人哭。他前面半句不会是想说他怕我哭吧？我一般也不哭的。哎呀，林博士，你不是回去了吗？怎么又来了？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，今天体力还能这么充沛，真不愧是当年咱们医学院第一禽兽啊！我这种夜班连早班的活啊，就该给你上。啊，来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大学和留学时期的双重师弟，林宇森，林博士。我知道林医生，拜读过你发表的关于脑干肿瘤的论文。可惜上次我去你们医院进修的时候，却听说你已经离职了。不知道林医生现在在哪里高就啊？我已经不再从医。这怎么会？人各有志。OK， 叙旧的话，以后再说。聂希光是吧？我姓方，是你的主治医生。头还痛吗？有一点点痛，就是一抽一抽的疼。哪里啊？正常现象。好歹是从2楼摔下来的，不可能一点事情都没有的。慢慢恢复，不要紧。
从片子上面来看的话，没有什么大问题。不过最好还是住院观察一下，好好休息。那我改天再过来。大好机会，独处时间，你这就出来了？没理由待着。不是吧？你这样怎么追女朋友？哎，看来还得师兄我亲自出马呀。说起来，我最近的确有一个手术，是你擅长的领域。林总，你不用给我送早餐，其实我自己订了饭。顺带的，你的主治医生是我的老同学，他有个手术，正好是我擅长的领域，所以邀请我讨论一下手术方案。哦，那你不用上班吗？我昨天加班到3点，然后请了年假。3.0乘2.7厘米，这个位置不太好，压迫到脑干了。这个大小和位置，还是建议做开颅手术，成功率会更高一点。目前患者更倾向于伽马刀。你之前是不是有一个患者，位置大小和这个差不多？那个位置更凶险一点。我看过那个病例，患者面神经粘连程度很严重，最后居然保住了听力，也没有面瘫，真是太厉害了。患者术后嘴角有轻微麻痹的症状，不过半个月后，这个症状就完全消失了。林医生保面保听率奇高。我只做过几例，不足以说概率，只能说有运气的成分吧。他好像真的很喜欢当医生。这是实例，李医生以后手术做多了，说不定这个成功率啊还会提升。这个秦医生也太鲁莽了吧！知道人家不当医生了，也不打听一下原因，还说这种话。正好时间差不多了，大家一起去吃个饭，怎么样？哎呦，最近接到的任务可真多啊！吃饭了，我们的病人也一起去吧。我也去。是啊。毕竟占用了你的病房，当然要付费了。我看过。当病人当到和医生们一起吃饭是怎么回事？所以，你每天吃的饭都是林总送来的。要不然就是和林总或者是方医生他们一起吃。陈阿姨说她是送给林总的，林总在这边有事嘛，就顺带给我带一份。你觉得这科学吗？我就是觉得不科学，所以才找你来讨论呀。
喜光啊，你有没有觉得林总可能对你有意思啊？你能用你的脑袋来思考吗？如果真像是你说的那样，那他的感情回路也太清奇了吧？他是怎么从讨厌我，噔一下子变成喜欢我的？所以嘛，他可能真的是在跟医生们讨论一个蛮难的手术。另外，他觉得我掉下来，他多少有些责任。而且也不是他给我送饭了，是陈阿姨送，他只不过是从楼下拿上来，顺便看我一下，然后很快就走了。如果不走的话，就是跟一群医生在这里讨论医学问题，还有医学圈八卦。在这里，那你听得懂吗？所以我叫你给我拿游戏机啊。林总的年假还真是超凡脱俗，你说他是不是工作狂啊？平时在公司加班那么猛就算了，放个假还要来医院。汪医生说他以前就很可怕，在医学院的时候简直不是人，进了医院更不是人，做10几个小时的手术，就跟没事人一样。你的主治医生还跟你说了蛮多林总的八卦吗？是哦，他好像很爱拉着我胡扯，感觉有点话痨。还真想不出林总当医生的样子。哎，喜光，你跟林总的关系有没有好一些？机会难得啊，你可别一直这么倔了。也还好啦，那吃人嘴软嘛，也会正常的聊几句。我倒是觉得林总对你的态度跟以前蛮不同的。那你为什么突然要一笔勾销什么的？因为我怕。我最怕生病的人哭。英姐，我是不是哭起来特别的可怕呀？要不就是特别的楚楚可怜，让人有转变态度的功能。我还没见你哭过呢。来，干嘛？插一把试试。哎呀，不行不行不行！哎呦，医生救命啊！哭一个。林总，你先坐，我在过很难的一关。你先坐，先坐。哎呦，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 Falling out of time when you are near, singing in silence and the world stops, spinning out of line so uncontrollably. When you are near me, in my dreams.
对不起，我刚刚玩游戏正好通关，太入迷了。这样好像也没什么礼貌。哎呀，你现在不宜进行这么激烈的脑力活动。好的，林博士。通关了吗？没有。请进。早上好，今天感觉不错啊。是的，林总，我觉得我已经满血复活了。我什么时候可以出院？你问你的主治医生。哦，住院是挺无聊的，所以我给你拿了些东西。什么东西？你不会特意去公司拿的吧？其实我并不像你这么工作狂，我一点都不喜欢加班的。玩游戏费神，用工作来休息一下。你确定这是休息？当然，用脑区域不一样，相信我，我神经外科博士。至于游戏，你可以交给我。昨天没通的关，我帮你。抱歉，我似乎高估了我的能力。没有没有，这个游戏就是特别难。你要是一下子过去了，就也会显得我很窝囊。我去找一下方医生。哦。这个游戏需要左右手配合，他的左手。我已经看过了，现在还需要对比。小聂啊，方医生，
你这是要偷跑？我去楼下小花园走走。哦，去吧，多活动活动呀，有利于恢复健康。哎，我师弟好像也在那儿。林总还没有走，他不是请假了吗？苏州又没有朋友，只能赖在我这儿了。我工作的时候啊，他只能自己玩了。哎，方医生，怎么？八卦一下？不是，我问你个问题。你说。我们林总不是因为车祸当不了医生了吗？那你为什么还每天拉着他一起讨论手术方案啊？这不是太戳人伤口了吗？小聂，这是开始关心我师弟了？不是，我就是。你可以视作一种脱敏疗法。脱敏疗法？他其实从没放下。他出事的时候是在苏州无锡端高速，送到苏州另一家医院，转到上海的时候我才知道。那段时间，一有空我就往上海跑，生怕他会想不开。我们外科医生需要付出10年以上的努力，才能站到手术台上。他才刚刚开始。看左边，左边！哎呀，完了，乱掉了，要输了。是被你的声波干扰了。小诺，走啦。那你下一把我不说话了。叔叔，别的医生叔叔说你是非常非常厉害的医生，那你会给我爸爸动脑子的手术吗？不会。哦，可是你比较帅耶。叔叔连游戏都打不好了。我好像一下子一点都不讨厌林总。最近新出那部电影，网上评分很高呢。后天我正好休假，打算去看掉。你是说那部恐怖片？你一个人啊，单独去看恐怖片，你还找个人吧，你别到时候啊哭着跑出电影院都没个人安慰。我也想啊，这不是找不到人吗？可惜我要值班啊，要不然友情奉陪一下还是可以的。说到恐怖片啊，让我想起一段不堪回首的往事。想当年，我好不容易追到一个长发美女，就约在公寓看片，你们懂的。结果打开它是个鬼片，我抱着人就发抖，人家推开我就走了。不是，还有这种事儿呢？你好意思说出来，也不怕丢脸啊？那有什么丢脸的呀？男人大丈夫，四六之婚在所难免，不算可耻。哎呀，这句话听着很耳熟啊，是不是听谁说过来着？我说的。怎么了？吃完饭，你早点回去休息。没事啊，你们聊嘛，我等着你们一起回。我有事情要找你。师弟，你下午是不是还有事儿啊？没有。哦，我家师弟吧，动手术一向都快。师兄，拜佛。过去。喂，高速发生连环车祸，赶紧回来。
生，这么巧，我正要去找你的呀。这是我女儿楠楠，刚刚拿到她的脑部和肺部 CT， 想请你看看有。这是我师弟，神经外科专家，请他帮你看一下。肺部和脑部钙化，之前有没有得过肺结核？啊，有，楠楠小时候得过肺结核，但是脑部你看有没有问题？以后会不会？脑部看下来没什么问题，肺结核的确会导致这样的情况，但钙化一般不会癌变，除非你肺结核复发，加强钙化。谢谢，这下我放心。你看我做什么？我有吗？啊。你找我是什么事？哦，对，你交给我的一堆工作我都做完了，等一下拿给你。就这个？就这个。林总，我住院不忘工作，这几天的工资可以照常给吧？聂小姐为自己的公司工作，还计较这个？说的好像你自己不拿工资似的。我是打工的，当然拿工资。哦。不给加班工资算了，你帮我过第5关吧，我怎么都过不去。好。你现在不打吗？你别看它操作简单，实际上比上一个游戏难多了，其实很考验智力的。你快点打嘛，我真的过不去。你好厉害啊！聂西瓜，你有没有发现你什么？快要出院了。啊？妈，我今天晚上回去，晚上想喝排骨汤。你哪次回家之前能不能不点菜呀？怎么，突然要回来了？我受伤了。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要紧不要紧啊？没事啊，你别担心，我已经好了。我就是，下楼的时候不小心扭到了脚。你说你都这么大了，你下楼梯就不会小心一点啊？那要不要司机去苏州接你？不用，我等一下坐火车，然后打车回去就行。我先不跟你说了。行，一会儿见。以前我收治过一个病人，从货车顶上掉了下来，正好砸在石头上，颅骨骨折，颅内血肿，脾脏破裂，在 ICU 住了1个月才脱离危险。他坠落的高度比你还低。你怎么突然进入恐怖医生模式啊？知道有人会担心你，就别做让人担心的事情。
我知道了，保证不会有下次。那个，这些天谢谢你，也谢谢陈阿姨的饭。陈阿姨说了，你送了礼物给她，她很喜欢。我让英杰在外面帮我买的，她喜欢就好。严希光，我发现你不太会抓主要矛盾。什么主？走了，我开车送你。林总，你能不能帮我把这些毁尸灭迹啦？我不能让我妈发现。怎么就突然下雨了呢？方向好像不对吧？下雨，我直接送你到无锡。我去火车站自己搭车就好了。你家在哪？手机没还导航。有密码。等一下。你开车还戴眼镜？车祸后眼睛受到了一些影响，下雨影响视线。那你那次车祸还挺严重的。其实，你真的蛮厉害的。哦，怎么说？你来了之后，公司士气明显大增啊，所以你真的干什么都很厉害。你笑什么哈？得到未来的老板的肯定。难道不该笑？我才不是你未来老板。说不定。谢谢，那我回去了。谢谢。你开车回去小心点。